I want to save up this time. Hello, 大家好，我是15岁的易烊千玺。这朵被撞掉的玫瑰花啊，其实也代表的是你们。我说我的意义其实是在于珍惜它，珍惜你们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16岁的易烊千玺。这首歌的中文名叫《青春》，这三年来就是自己经过的青春路程。其实就是想说，三年之后，易烊千玺就变得就是按自己喜欢的路去走，就不会就是按照别人的眼光去走。Hello， 我是易烊千玺。你们今天开心吗？其实今天还给你们准备了另外一个礼物，我手写的1600封的小卡片，卡片上面我写的是今天要开心哟。大家好，我是18岁的易烊千玺。今天是这段时间格外高兴和幸福的一天。